好女不在今，作者贾平凹。以前很少见过金子，总觉得那是世上最宝贵的东西，不怕火，能发光。现在是看到了，能做些生意的人身上差不多都有地方带金，沉不沉我不知道，但在太阳下没有灿烂，似乎还已生垢，这是我大失敬畏。曾经认识一位少妇，少妇原本是女人最漂亮妻，而她胖了，身材五短，胳膊就不贴体，开步走便滑动空气。这样的女人是福相，果然很有钱，十个指头上带有六枚金戒，而且是好笨重的那一种，腕子上还有手镯，还有项链、耳环。人有了钱就在吃上穿上讲究，他吃得好这能看出来，穿的却并不好看，可能是时装店的衣服都穿不成。有好身材的往往没钱，有钱的又往往没好身材，这少妇就拿金子做打扮。遗憾的是他没这么着戴金的时候谁也不注意他，因为关注他人的丑是不道德的，也没有必要。他这么戴着金，众人就审视了，呵，丑人多作怪。没有谁去研究金的成色，倒发现了丑，而且丑还在作怪，害得我们一帮男人也不敢与他同行，怕牵涉出我们的丑样。我就想了，人为什么要把金子往身上戴呢？河北满城出土过一件金缕衣，那是裹尸体的呀。尤二姐通过金子，那是要自尽的呀。有一样可以戴的是手铐，手铐为基础制品，也含一个金字。可那是犯罪戴的吗？字典上有金口难开成语，金口是什么样？没见过，恐怕金口真的开合不了。补金牙的我小时候倒见过，那是文革期间一次武斗杀了许多人，横七竖八的摆在河滩，一伙人就去撬每一个死者的嘴，看有没有补牙的金，结果发现了一位，都去抢啊，脑袋便被石头砸开。字典里还有金屋藏娇一词儿，想那金屋住着一定难受如牢狱，世交也藏得发霉。金子并不能给人带来好处，历史上有过端着金碗讨饭的故事。我见过的那位少妇，除了众人发现其丑外，热爱她的是那些强盗。后来她真的遭了抢，强盗夺金戒金镯没有成功，拿快刀剁了胳膊跑了。哎，连那些像金子的，如金丝猴、金丝鸟，也不是死在猎手的枪下，就是死于动物园的铁笼里。土有清浊二气，清气聚集生于竹，所以竹可以做笛做箫，生金占浊气，金只能做钱币。虽然钱离不得，但常常是钱泯灭了许多善良、正直和道义。金除了易生垢的毛病外，它如同病人吃猪头肉能引发病情严重一样，可以扩张人的贪婪，而往往它一旦作为人的装饰品，就俗人的品格。我见过许多爆发了的人家，买了很现代式样的写字台，偏要用金叶包了桌沿儿。那穿衣镜上用金粉新画了龙凤，高档的沙发床上硬是做一个帐架，帐帘是金丝绣花，帐钩是金做的凤头，让人立刻想到了过去的土地主。土地主之所以是土地主，是他有了钱，而钱并不巨多。真正巨富的人从未在身上带金挂银的显摆。什么事物都有个境界，即从必然王国未进入自由王国之前，是人没有了主体性，就要有许多村巷露出来。
在我们生活的周围，总有一些认识的或不认识的女性带金，稍作观察了就会发现，要么是先前穷过，老怕人嫌穷低看，要么是容貌丑陋，又寻些悦己。这带金原来同有狐袖的要涂浓烈香水，有蝴蝶斑的要涂增白蜜一样，是避短遮丑的行为呀。这一来却正好暴露了谁个有短谁个有丑，自个儿对自个儿没有了信心，岂不也类同了时下穷到只剩下钱了的说法吗？这里还有一个规律，女性在未婚前是少有带金的，一是没有能力去添置，二是美丽不需带金。但少女自古到今都称千金，千金是她的青春，一旦结婚，如果说家是有人在等待而为家，那么结婚就是有人给花钱的含义，这就要带金了。金是人家的，这又如同战马腿上的烙印，出厂货品上的标签。儿女到中年带金最多之期，恰是青春和美丽褪去之时。可见一些女性在比带金的轻重，实际上在比衰老和丑陋。更严重的是，金带在身上产生在人的心理上是一种坏的信息。这就如同一些职业，当官当久了就装腔作势，当警察当久了就声苍冷倔，小偷鬼祟，娼妇轻薄，太监若狗，谋事近妖。有金在身了，自以为人人会尊他敬他亲他近他，而得不到尊敬亲近，或者骂他人有眼无珠，或者咒他人是酸葡萄，将自己弄得不伦不类，神神经经起来。昨日有朋友来家，说起某某身上的金银，朋友很痛心，那么好个女人怎么就带金了？于是我悄悄地对我的一位女友说，你记着，这话也不要对别人讲。城里有了金银首饰店，街上就流行丑女子。贾宝玉说，女子是水做的，而五行论里讲水有金而寒，所以你要做好女人，就不带金。